各位小歹炮局带来拳皇98岁的3问对决啊！那这个火炬这边对着拳王7王啊，这是遇到了西甲社对战板崎夺魔，这抓头再来个必杀，完了呀！这夺魔这被秒了哟！哎，秒不掉，伤害不够，40多连了。他前半段应该少打了一套小连招啊，44连。还有一个下半腿还是没能搞定啊！哈迪伦啊，这哈迪伦还挺猛，发个波，哎呦，拎不来，没事，他没气。升龙吸血的机会来了，这争起来乌鸦坐飞机，吸过血，这苏坤呢？哎，哇！他怕有人救，没敢接半月斩。哎，这掐着抓头必杀，距离太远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有时候防着人来救，他反而不来救了。有没有人救？啊，你看特瑞这个时候又来了，但是那太迟了，他刚才没救啊。你看特瑞，下半折一下，升龙，哦哟，又可以震起来吸波血。这乌鸦坐飞机。攻出快，是一套，正向中了。哎，哇，这必杀没接上，我还不如接这个乌鸦坐飞机呢，直接。要不然两段必杀能把特瑞带走。哎呦，怕我差，我炸。特瑞这套连招带不走了。抓个头，再接打升龙，他就是再接个必杀，他也带不走。但这个血量，他这边还有机会吸血吗？完了，没机会了。那安迪对战特瑞，输升龙，再升龙，上必杀。安迪这机器是真快啊！你推2个波，还有4技在手。哈我差！哎呀，这突过来，哎，这强打啊！踢你头盖骨没踢啊！这个时候还稳着点啊！哎呦，这反腰腿还好，他打不了多少连招，不然的话这波伤害就太高了。哎，这回踢了。还有个小草啊，曹迪英对战安迪，这荒瑶，哎呦，扣到了。抓个头，无视必杀，哎，再折强满，哎呦，这下安迪有点麻烦了。这小草现在满血还有强满在手啊，他这得血。哎呀，这点血不好打了呀，他爆个气你就顶不住。哎呀，不用爆气。